这个对抗撒旦哦，就是啊，你看他这个人啊，他讲不讲得出东西？他、啊、当然了，他是那个人都需要钱了，人都需要钱了。可是啊，他这个，你这钱要怎么赚，对不对？你这钱要怎么赚？你这钱，你的归向到底是在哪里？你这钱是怎么样挖小孩的心脏去赚的，还是怎样？还是靠暗杀人家去赚的？那竹联帮就是暗杀人家吗？来暴力讨债吗？本来就是你这个棋子就是做这些事情的。那中国大陆人，你这个招牌就很这个就是。就是这个共产党这个招牌啊，这个怎么办？那些事情都是假装，就是没有发生的，对。那吴尔开西怎么跑出来干嘛？对不对？当然，人家有问题问你啊，哎，那你跟这个共产党这边。这个有牵扯，会不会带来大家别人的不安全呢、啊？会危害到别人？那、啊、他就给你回答一个啊，随便啦，没关系啦，我们有赚钱了，就不想后面的事情了。这就是撒旦的特征嘛，他不跟你想很多后面的事情了，他说啊，随便啦，啊，没关系啦，哎，有钱啦，你第一笔钱先拿了再说，哎，对不对？这后面会带来痛苦的嘛？好吧，这个撒旦啊，就是竹联帮跟中共的结合嘛，哎，是不是这样？对不对？一个是暗杀的，一个就是一直在杀，撒旦就是竹联帮跟中共哈，你都没什么要讲了。